大家好，我是小慧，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现在的天气是越来越冷了，很容易就会着凉感冒，尤其是老人家和小孩子。一着凉感冒，药是吃了不少，可是就是不见好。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既天然又非常有效果的治感冒神奇止咳水。首先，我们来准备一个洋葱，最好是这种紫色的洋葱。紫色的洋葱里面的花青素含量是比较高的。现在我们简单的来了解一下洋葱的4大功效。第一，杀菌消炎，预防感冒。洋葱里面含有的大蒜素有很强的杀菌能力。洋葱里面还有一种被称为硫化丙烯的油脂性挥发物，这种挥发物可以帮助我们抵抗流感病毒。平时我们也可以吃一些洋葱来预防感冒。第二，可以防癌。洋葱的防癌功效也是非常强大的。它里面含有抗癌物质硒和胡皮素。硒是一种抗氧化剂，它能够刺激人体免疫反应，有助于增强机体抵抗致癌物的毒性，以及抑制癌细胞的分裂和生长。而胡皮素就能够抑制癌细胞的活性，抑制它的生长。这2种元素的配合作用，就能够有效地防止癌症的发生，以及抑制癌细胞的进一步恶化。洋葱清洗干净后，我们把头尾去掉，然后我们再来把它切成小块。洋葱的第3大功效就是清理血管，降低血压、血脂、血糖的水平。洋葱里面含有的血纤维蛋白溶解酶作用于纤维蛋白或者是纤维蛋白原，使它们溶解成为纤溶状态。纤溶状态的高低决定着血压、血脂的水平是否正常。所以我们适量的多吃一些洋葱，可以降血脂、血压、血糖。第4大功效就是美容养颜，延缓衰老。洋葱中含有的谷胱甘肽能够有效地抑制黑色素的合成，胡皮素酮有着很强的抗氧化功能，能够抑制自由基造成人体的老化，帮助身体延缓衰老。接下来我们再来准备一个苹果。我们先来把苹果清洗干净。苹果对身体的好处，相信大家都比较了解了。苹果除了含有丰富的营养之外，还可以保持血糖的稳定，有效地降低胆固醇。苹果里面含有抗氧化物质，能够有效地预防癌症，比如结肠癌、肺癌，还能够预防铅中毒。苹果还是一个非常好的血管清理剂，能够改善肺功能，保护肺部，避免烟尘污染的影响，还能清肺化痰。这里我们要半个苹果就可以了。我们把苹果核也要去掉，因为苹果核有一些小毒，偶尔吃到一些没有什么关系，但是长期的积累就会对身体造成危害。苹果去核后，我们再来把它切成小块。苹果含有丰富的果胶和膳食纤维，能够促进胃肠的蠕动，促进废物的排出，有很好的减肥美容的效果。苹果切好后也放到一旁备用。接下来我们把切好的苹果、洋葱放到蒸锅上，碗里不用加水，盖上盖子，然后开大火把水烧开。水烧开以后，我们开中火继续给它蒸30分钟。时间到了，我们关火。
然后把蒸好的苹果和洋葱取出来。这就是1个洋葱、半个苹果蒸出来的水。现在我们用滤网来把洋葱水过滤出来。我们用勺子把它挤压一下，把洋葱和苹果里面的汁水挤压出来。这个苹果洋葱汁酸酸甜甜的，非常好喝，小朋友应该也是非常喜欢的。平时家里人，特别是老人小孩，我们就可以试试这个方法，非常的简单，而且食材都是天然的，就1个洋葱和半个苹果就搞定了。这是一个很好预防感冒、治疗咳嗽的食疗方法。有时候孩子感冒咳嗽，吃了很多药都不见好，我们不妨就试一试这个方法，喝上2、3天，基本就可以好了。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请您点赞、收藏。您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更多的养生知识与您分享。谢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期见。